哪个吃了雄心豹子胆的鳖孙儿，敢坏本世子的好事儿？是你？是又如何？把这个不知死活的臭乞丐给我剁成肉泥！上！啊！世子，别闹到皇上面前。你们给我等着，老子总有一天平了国公府。走。小几个有两下子呀！走，随我去府里领赏。长命禅是你何人？我爹啊，问我老子想要大赏，您谁啊？没想到阿宝的孩子都这么大了。你说什么呢？莫不是有什么疯病啊？这怎么了？这是？可怜我的儿啊！这国公府为钱财草菅人命，将我儿祖传于辈。这也太过分了，真可怜啊！他们怎么能这样呢？这可是一条人命呐，怎么能这么残忍？可怜我的儿，他还不到20就走了。早就听说国公府的账房先生在外欺男霸女，嚣张的很呐。嘘，那个账房先生是柔姨娘的表弟。现在的国公府啊，不如老太君在世的时候了，妾室当家，只认银子，不认礼的。没想到国公府居然堕落至此。啊，干嘛去啊？主子，外面有个老婆子说账房王二把他儿子打死了，要讨个说法。哎，瞧你干的好事儿！表姐，是那人没长眼，没留下什么把柄吧？放心，我已经处理好了，一点尾巴都没留。趁着周管家还没醒，赶紧把人赶走。表姐，周管家一个老头，你怕他做甚啊？他可是国公爷最信任的人，也是国公府最忠诚的一条狗。要是被他知晓此事，别说你我保不住，连我都被牵连。宋柔啊！宋柔啊，袒护王二，纵容下属，为非作歹，你是想入狱吗？就是他，杀了我儿！就是他，杀了我儿！哪来的泼妇？你儿子死了，是他命不好，敢在我国公府胡乱攀咬，来人呐！害我儿的账房，就是你表弟，是国公府里的人，他打死人也不会坐牢的。胡说八道！你有什么证据能证明他杀了你的儿子？我就是证人，他抢我儿的玉佩，还有赌债要还，玉佩应该还在他身上。笑话，没有证据就胡乱攀咬，敢污蔑我国公府清誉，岂容你再次放肆！我没有。表姐，他空口无凭，我却要自证清白。好，我现在就脱给你看。此人胸有成竹，肯定将玉佩事先藏了起来。你好好看清楚了，我身上并没有你家的玉佩。这怎么可能？
污蔑我国公府，剁碎了喂狗！赢！胆大妄为的狗奴才，做出欺压百姓的事，还想颠倒黑白？好厉害的掌法！你是什么人？教训不孝子孙，问我你也配？这人和老爷眉眼有几分相似，该不会是老爷的私生女？老人家别怕，今日我来帮你讨回公道。老人家别怕，今日我来帮你讨回公道。小姑娘，国公府家大势大，你快走，别牵连了你。你当我是死的吗？敢在我国公府放肆！来人，把他们抓住！都给我住手！周管家，这二人在我国公府胡乱攀咬，还污蔑王二杀了他的儿子。哦，可有证据？无凭无据。空口无凭，就敢说国公府杀人？你们证据在此。这就是证据。周管家，这二人在我国公府胡乱攀咬，还污蔑王二杀了他的儿子。这是我从死者掌心取下的布条，衣料纹路材质均属上等。王二，你敢对质吗？这种布料是个富贵人家都会有，如果有人故意构陷王二，你是周世昌的孙子？脑子这么不好使，真是没有你祖父半点影子。他怎么知道我爷爷的名讳？你仔细看看这布条，铁证如山。来人，把王二给我抓起来！表姐救我！周管家，不要因为外人的三言两语给迷惑了。王二谋财害命，证据确凿。周姨娘，我劝你不要袒护戴罪之人，辱没了国公府的名声，否则国公爷……表姐，你要是抛弃我，我可保不齐会说出什么来。表弟，你残害百姓，表姐亲自送你上路。表姐，今日多谢小姑娘帮国公府揪出这等宵小之辈，保全了国公府的名声。你想要什么赏赐？只管开口。厚葬老人家的儿子，赔偿白银1000两，即刻被我收拾出一间屋子。我要入住国公府。皇上昏庸，连年兵败。天微亮，抬头伸出手来，目光如满阳。神工强，锁不住烦恼。我是怎么教你们的？让人不仁，以百姓为刍狗。老太君，我们学会了。炭烧旁。这俩瓜娃子把天下治理的乌七八糟，这国公府的事是用来护着百姓，还是用来害百姓？这副身体必须尽快养好，否则
连棍棒教育都施展不开，如何成事？小姑娘，大少爷喊你去用膳。轩儿的娘呢？少夫人生下世子后就去世了，老爷日日饮酒买醉，后来柔姨娘入府，统管后尘，教儿育女。做没做相，没一个事情呀！快过来！洗干净了还怪可爱的，瞧瞧这水嫩嫩的脸蛋儿。没大没小。轩儿，快让他尝尝这个包子，也算我府中没有刻薄小乞丐。这包子啊，是我娘特意让的，你这辈子估计都吃不到。你干嘛？你竟敢下毒！你竟敢下毒！臭乞丐，你敢污蔑我娘！这包子里掺杂了曼陀罗，若长期服用，会致人痴傻；若无毒，你吃。曼陀罗可是我从西域弄来的，他怎么能认出来？哎呀，不可能！姨娘待我如亲娘一般，你别胡说八道。你打我！打的就是你这个蠢货，看不出他口蜜腹剑，暗藏祸心。你这般没脑子，以后如何继承国公府？我怎么对他有种莫名其妙的臣服感？放肆！我替你3分给点颜色，你开上染房了？还敢说我毒害轩儿？来人，把这个小贱货拖出去乱棍打死！姨娘，他救过我，也帮了国公府，要不就把他逐出府去，自生自灭好了。哥，你别辜负了我娘对你的一片真心。这丫头救你是对你图谋不轨，你竟然还护着她呀！就算你是老爷的私生女，我也要弄死你！你们这帮狗奴才，还不把他赶出去！柔姨娘，老爷回来了，正在祠堂喝酒。阿宝，祖母啊，祖母，不孝孙儿常定琛给您请罪了。想当年，你凭一己之力缔造了国公府的辉煌，可如今国公府就要毁在孙儿手里了。阿宝，你这个不孝子孙！阿宝，你这个不孝子孙！哪来的野丫头？老爷，老爷，这个丫头昨日卷来我府中大闹，今日还羞辱妾身。娘，轩儿，他是不是九王爷指使来坏我国公府的？九王爷在朝堂上处处针对我不说，现在还能干出如此阿杂之事。阿宝，小时候你曾立誓过，要做国之栋梁，守国公府百年无忧。如今你却被这个奸人蒙蔽双眼，你简直辜负我当年对你的教导。阿宝，这只有祖母才会叫我的乳名，你怎么知道的？你究竟是谁？你小时候每次哭，只要给你一个草蚂蚱就不哭了。哼，我爹这么大岁数的人了，怎么可能喜欢蚂蚱？看，这是小时候祖母给我编的蚂蚱，他怎么会编？精于勤，荒于嬉，这是老身教你的第一课。精于勤，荒于嬉。你真的是
你只不过是个小孩子。你自小就像个皮猴子，整天爬树掏鸟窝。这道疤是你6岁那年不小心从树上跌落所致，还好我及时赶到，否则你活不到今天。这件事只有祖母和我才知道。他真的是，你真的是祖母？不孝孙儿，常定臣拜见祖母。拜见祖母。老爷，你一定是喝多了。老太君要是在世的话，也有130岁了，更何况他还是个小孩呢。对，祖母仙逝50年了，怎么可能是个小孩子？此事太过荒谬。爹，我看是这个小乞丐知道了老太君的事，故意在这装神弄鬼，想要借机攀附国公府。可是他刚才说的秘闻，只有我祖母才知道啊。说不定他是当年伺候老太君的奴仆后人呢。看见老爷心软孝顺，想来国公府捞好处。小乞丐，你虽然救了我，但你也不能冒充我太奶奶吧？我太奶奶可是先皇亲封的女国公，冒名顶替可是掉脑袋的罪过。我常家的后代怎么一个个都是纯脑子，怪不得天道看不过，让老身重活一世。哥，你看你带回来的是个什么人？不仅想鸠占鹊巢，还对爹出言不逊呢。你这个乳臭未干的小孩，还不给我爹道歉？没个规矩，老身和你爹说话，你插什么嘴？你又打我！常鼎臣，老身当年亲笔写的居安思危的家训就挂在这祠堂，你难道都忘了吗？孙儿没忘。那幅字画这么多年，根本没人注意。前几日我拿去卖了补贴娘家，怎么今天这小畜生竟然发现了？老爷，您一定是记错了，这儿哪有什么墨宝啊？爹，祖母的墨宝明明挂在祠堂，你还在撒谎。爹，你怎么能打姨娘呢？爹，我娘这些年为了国公府倾尽全力，这身子都熬垮了，你竟然被这个小贱人蛊惑，对我娘动手！老爷，您是不是忘记了？京城连月下雨，妾身怕墨宝受潮，便送到庄子上去了。是我错怪你了，对不起啊。那幅墨宝是以西域进贡的火浣布为面，千年阴沉木为轴，水火不侵，写下字迹的墨水是万年松枝所制。别说连月大雨，即便是泡在水里1年都不会受潮。老爷，妾身没用，你别信他。阿宝，小时候你就被几个丫头骗着，拿着石头换蜜饯，如今是当爹掌家的人了，还是没一点长进。你可知那幅墨宝深得先皇圣心，是圣上钦点的传世之物，若是稍有差池，落到他人手中，可是会给国公府带来灭顶之灾。皇叔，国公府竟然将老太君的墨宝拿去变卖，老太君乃是皇上恩师，这是有损天威啊！等臣。这是老太君的字迹，没错。这些年来，朕念在老太君的恩情，对国公府做的龌龊事儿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没想到竟然干出如此辱没先人的事。你二人随朕去国公府。爹，光靠这一幅字画，真能搬到国公府吗？当然，老太君在先帝和陛下心中的分量，足以让常鼎臣下狱流放。只要国公府一倒，就没有人能与本王抗衡，这皇位就指日可待。爹，你别听他危言耸听，娘都说了，是墨宝受潮送到庄子上了。国公府建府初期用的是龙涎松木，耐水性极强，墨宝怎么会受潮？
你怎么对府里的事如此了解？爹，肯定是他提前摸清了国公府的桩桩件件，绝对是九王爷派来的细作，快把他乱棍打死！啊，不可！他从萧玄烈手上救了我，还惩戒了王二，保住了我们国公府的清明。爹，你不是从小告诉我不能忘恩负义吗？玄儿，那副墨宝关系着我们全府性命安危，当务之急就是常鼎臣，给朕滚出来！皇上怎么来了？先把他锁起来，你们跟着我出去接驾，快！一个朽木，一头蠢猪，真是家门不幸。我这把老骨头了，还要管教孩子，真是心累。参见皇上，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起来吧。皇上圣驾亲临，臣有失远迎，不胜皇。朕思念老太君，想来看看他当年留下的那幅居安思危的墨宝，你去取来给朕瞧瞧。皇上怎么会突然想看老太君的墨宝？回皇上，京城前阵子下雨，臣唯恐墨宝受潮，所以送到庄子上去了。哦，是吗？啊，那你看看这是什么？你可知那幅墨宝是圣上钦点的传世之物，若是稍有差池，落到他人手中，可是会给国公府带来灭顶之灾。老太君是朕的恩师，他的字画伴朕长大，你可知变卖他的手书乃是欺君之罪，可诛九族。老太君当年的盛名都被你们给丢尽了，竟然拿他的墨宝在大街上贱卖。国公府违抗圣谕，败坏老太君的名节，更犯欺君之罪。传朕口谕，即刻夺爵抄家，全府流放800里，不得回京。爹，皇上开恩呐！皇上开恩！皇上，看在老太君的面子上，就饶了我们吧！若不是看在老太君的情分上，你们早已被问斩了。来人，带走。是。皇上开恩呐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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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皇上，住手！快保护皇上！你是何人？小泥鳅长大了，倒是跟你父皇有几分相似，有了君王威严，不像小时候黑得像刚从炭堆里滚出来，夜里说话只能瞧见2排白牙。完了！小泥鳅，这是老太君给朕取的小名，只有老太君这么唤朕，他怎么知道？难道是常鼎臣？你竟然在背后编排朕！臣冤枉呐！臣也不认识这个小丫头。你倒卖老太君的墨宝，还给这黄口小儿！字是假的。皇兄，国公府现在连乳臭未干的小孩都能够出来大放厥词了，真是荒唐至极。真的墨宝就在国公府。啊？什么？不如借着无知小童之手，将国公府赶尽杀绝。皇兄，老太君的字迹您自小熟悉，不如就给他一炷香的时间。若是他不能够呈上他所说的真墨宝，那就是欺君污蔑、构陷皇室之罪，常氏一族满门抄斩。好，朕就给你一炷香的时间，若能找到真迹，此事作罢；若找不到，常家满门抄斩。一言为定，一言为定。我们全家都要被这个小骗子害死了！老爷，我都说了，他是来害我们全家的，他不能信啊！闭嘴！皇上，我要他陪我一起去。准。皇兄，你看，不妨2个小儿掀不起什么风浪，随他们去吧。
研墨。对，研墨，你赶紧给我研墨。我小时候见过老太君的那幅字，一会儿我先模仿字迹，能点一试试一试吗？我知道你想装神弄鬼抱我爹大腿，结果我现在连命都快丢了。一会儿趁他们不备，你赶紧从后院钻狗洞离开。你还小，也不是常家人，还算有良心。要是我死了，花红柳翠就要嫁给刘员外做小妾了。那刘员外都已经60了，改天得治治你这花心的毛病。不守难得的男人怎么讨女人欢心？废话怎么那么多呀？让你研个墨怎么那么……常鼎臣，你真是老糊涂了，把全家人的性命赌在一个小儿身上。九王爷，你别以为国公府倒了，你就能实现狼子野心。老太君的旧部不会放过你的。你这是走投无路，开始胡乱攀咬。皇兄，君无戏言，一炷香时间到了，常鼎臣，好好上路吧。皇上，皇兄可是说了，拿不出来就满门抄斩。来人，斩立决。是。慢着。这笔墨未干，欺君罔上，来人，砍了！不要！慢！这是老太君的真迹，这是老太君的真迹，不可能！皇叔，这上面笔墨未干，肯定是他们现场伪造的。是臣弟逾越了。常鼎臣，你来见识一下这字迹是否是出自老太君手笔。是，陛下。现在还不能让皇上知道我的身份，不然太过荒谬，容易被奸人利用。皇上，此乃老太君真迹无疑，微臣愿用全府性命担保。不会吧？难道之前他说的都是真的？娟儿，这丫头真的会什么戏法，竟然连皇上都能被瞒过去。他救了我们全家，祖宗在地下不知道磕了多少响头，烧了多少高香，才把我们从阎王手里救回来。姨娘，你以后别做什么傻事了。皇叔，那幅字画早些年不知被多少人见过真迹，定是这丫头搞的鬼。她先前还用石头捉弄过我，可见其心性。不可能，当年朕是看着老太君写的这幅字，因朕年幼，还把水渍洒到了上面。你们看，一定是他用来欺骗皇上的。当年只有朕和老太君同时，如此细枝末节，旁人如何注意得到？何来的仿造？丫头，你是？回兄，墨香扑鼻，这分明就是刚画的，怎么可能是真迹？除非老太君死而复生。死而复生这种话，九王爷还真是张口就来啊！你这明明是幅真迹，上面的水渍只有陛下知晓，旁人如何模仿？皇上，这次可以证明九王爷那幅字画是假的吧？小丫头有勇有谋，你叫什么？常真真。常真真，竟和老太君同名，这丫头到底什么来历？皇上，九王爷伙同世子诬陷微臣，臣恳请陛下彻查此事，还国公府一个清白。皇叔，这儿也是太过敬仰老太君，才会集中出乱。皇兄，既然此事是一个误会，您看，要不就算了吧。萧儿她还年幼啊。哼，你在说什么屁话？满20了，还是小孩吗？刚才你们要将常氏满门抄斩之时，可没说是误会。常鼎臣，你说怎么办？全听他的。你们国公府现在任由一个丫头做主？皇上，全由他做主。萧权立有3罪：强抢民女，仗着世子的身份横行霸道，构陷朝廷重臣，这桩桩件件都该依法处置。不知皇上如何定论？小贱人，
你竟然……你敢殴打皇嗣？他蠢笨如猪，不长眼。你们一家狼狈为奸，老身好心教你们做人。皇兄，他这般羞辱臣弟，有损皇家颜面，还请皇兄为臣弟做主啊！做什么主？还不够显给朕丢脸吗？还不够显给朕丢脸吗？朕为何竟在他身上看到了老太君的影子？你身上流的可是皇家的血，今天的事传出去，岂不成了天下笑柄？即日起，给朕滚去兵营苦练心智，没有朕的口谕，不准出来。谢主隆恩。还有他，这是朕的九弟，你我要得寸进尺。天子犯法，与庶民同罪。天子犯法，与庶民同罪。天子犯法，与庶民同罪。皇上的龙椅，老太君是万千百姓用血汗浇筑的，如今你是他们捧在头顶的君王，绝非权贵们藏污纳垢的遮羞伞。小泥鳅，水能载舟，亦能覆舟。九王爷，管家不严，罚俸禄1年，禁足3个月，起驾回宫。吾皇圣明。贱人，不知你用了什么妖法，但是国公府没有人能保得住。哼！娘，没事吧？我小孙儿常鼎臣跪谢老太君。爹，您是被吓傻了吧？这丫头虽然救了你，放肆！都给我跪下！他是国公府的老太君，是你们的老祖宗，给曾祖母磕头啊！什么？老爷，你弄错了吧？她一个小女娃，怎么会是老太君呢？我说是就是，快点！叫老太君。老太君。叫啊！老太君，今日如果不是老太君，我全府上下早就身首异处了。祖母，孙儿愚钝，竟然没有及时认出来你，孙儿有罪。老爹老糊涂了。重生之事太过荒唐，老身不怪你。你这性子，小时候就像头驴，非撞了南墙才回头。娘，我听说有一种江湖迷药，下了药便能让人听话。难道今天皇帝和爹不会是中了迷药了吧？管他什么江湖骗子，反正不可能是死了50年的人复活。都起来吧。今后老太君说的话就是家规，谁如果怠慢疏忽了老太君，家法伺候，都记住了吗？记住了。别吓着孩子，回屋玩去吧。哎呀，老爷，妾身到现在心里头还慌得很，哎呀，头好晕啊！哎，走吧，走吧，走吧。你干什么？差点伤了我娘！祖母，柔儿今天也不知道皇上会发现，全凭祖母处置。今日我要替你修歉。修歉？你纵容外戚，欺压百姓，私卖字画，给轩儿下毒，国公府因你差点被灭门。今日先修歉，再将你押送府衙。老爷，妾身为你开枝散叶，也不能听他教唆。祖母，柔儿一直以来都对府上是尽心尽力的，这其中是不是有什么误会啊？周管家，你打小就熟悉曼陀罗之毒，你自己闻闻，是不是误会？好你个口蜜腹剑的妇人！枉费我这么信任你，你竟然给轩儿下毒！你原来那包子里真的有毒啊！我将你视为亲娘一般，你想让我死啊？轩儿，祖母，孙儿是被冲昏了头，才让他如此肆无忌惮。孙儿知错了，周管家，被收书。是。
父亲息怒，娘虽然有错，但罪不至此啊。去啊！姨娘只是一时糊涂下了药，未曾想过要害死你啊！这么多年来，姨娘对你视如己出。你还记不记得小时候你生病，姨娘3天未合眼，为你求医问药，才把你救回来啊！你是没有想置我于死地，但你想让我变得痴傻，还不如让我死了呢。姨娘只是一时糊涂选错了路，我还没有见你娶妻，妍儿还没有嫁人，我不能走啊！爹，妍儿不能没有娘，爹你就饶了娘吧。老爷，妾身虽然做错了事，但妾身对您是忠心耿耿啊！不行，爹，给我按手印！爹，你这样的忠心我可要不起！来人，把他押送官府。那就一起死！祖母小心！那就一起死！祖母小心！老太君，我知道错了，求您饶了我吧，以后我都听老太君的。看在你儿时救过玄儿，又生了妍儿，就留在府里当个下人吧。若以后再生事端，直接断手断脚，发卖了。谢老太君不杀之恩。谢老太君。爹，曾祖母的肚子叫的比你的呼噜声还响亮。去，没大没小，还不快去让后厨备菜。哦，对了，要辣口的，祖母最爱吃辣的。好的，郑管家，走。是。祖母呀，轩儿这孩子从小在外面浪惯了，您可别介意啊。这孩子虽然规矩差了点，但不失纯真机灵，跟你小时候一个样子。我小时候啊，您常把我扛在肩头上玩耍，现在啊，我就要抱着祖母您一起去玩喽。哦。娘，这是我去厨房偷的，这几日累坏了吧？都怪那个该死的小畜生，咱们想办法把他赶出去。娘，爹和大哥现在都不信任你了，要不是老太君，咱们早就死了。收手吧。妍儿，你如果让他掌管了后宅，咱们娘俩就没有好日子过了。娘，您都扫了这么久的地了，还没有把脑子里的肮脏东西扫干净。妍儿，妍儿！府中已经入不敷出了，轩儿竟然还在大肆挥霍。老太君，丁香阁的人在门口闹事，若不结清欠款，就搬空国公府。柔姨娘呢？您欠我的账已经有500两，该结了。账本拿来。府中的事都是他说了算。一个小儿管家也真是荒唐，难怪外人说国公府已经穷到只剩下空壳子。我今日必须让他们把账结清。五凤珠钗、珍珠步摇，这几十件首饰都是女子用的东西，你一个男的怎么会买？我怜香惜玉嘛，送给那些可怜的女子了。500两谁结？不对啊，这加起来一共是486两。你想讹国公府？不，是常公子说的，按整数计算，多出来的算是给小的打赏。这丫头心算如此了得。哎呀，国公府家大业大，差这500两。周管家，去库房拿钱。国公府账目亏空，早已没有了谢意，我看你怎么办。既然愿意成英雄好汉，那就自己给。你爹小时候为了护着隔壁的二丫，被几个毛头小子胖揍一顿，你倒好，英雄气概没学着，
冲大方的毛病先有了。国公府向来是府中结钱，我哪来的私房钱啊？那就把大少爷的收藏拿来抵账。什么？什么？把那些蛐蛐、斗鸡的玩物都拿走。真的吗？长公子玩的可都是真品呢。不行，我那些可都是命根子。周管家，从现在开始，大少爷禁足，没有我的允许，谁也不许放他出来。违命者，驱逐出府。是。你别逼我。你也要出府吗？你，走啊！没想，我错了，老太君。错哪儿？我不该花300两买胭脂水粉，不该花1000两买衣服，不该毫无节制，生米成风。起来吧，要是下次还犯，你的首饰可就要少了。娘，这老太君还真厉害，竟然能治得了我哥。轩儿的性子最为顽劣，敢将他的珍玩拿出去抵债，过不了几天啊，他一定会亲手把他赶出去。我觉得老太君啊也挺好的。我才是你亲娘！我现在没日没夜干这些脏活累活，手指都肿了，指甲都断了。我帮你擦吧。哎，元儿，你可是国公府的千金大小姐，将来是要嫁给宰相的儿子的。娘现在就是想让你知道，娘变成现在这个样子，都是拜谁所赐。不生气了好不好？区区一把破锁，还想困住小爷？外面的世界，小爷来了。老太君，老太君，你想出去？可以，和我打个赌。你若赢了，国公府你来去自由。真的？赌什么？马吊还是押宝？看书写字你不会，斗鸡遛狗你全会。明日去阅微草堂读书，今年春闱你能上榜，就算你赢。这小乞丐好手段，竟然借此让轩儿入学堂。哼，轩儿从小就不爱学习，怎么可能答应？啊！我看字就头晕，还去学堂？老太君，老太君，哎，好，我答应，不要再用看猪一样的眼神看着我了。不行！看来你还没老实。奴家洗心革面了，只是我听说萧世子也在阅微草堂，准备今年的春闱，我担心轩儿被他欺负。怕他做什么？长夏二郎没有胆小鬼，我必须要争口气。想好了，答应的事不可反悔。谁反悔谁是孬种。三人行，必有我师焉。三人行，必有我师焉。择其善者而从之，其不善者而改之。择其善者而从之，其不善者而改之。逝者如斯夫，不舍昼夜，此句何解？常令权，你来。娘子想念夫君，睡不着觉。你这草包脑袋，还来学堂读圣贤书，真是有辱斯文。夫子，像他这种败类，就只配和外面的狗待在一起，还是快将他赶出去吧。臭小子，别人都骂你是狗了，也不知道揍他一拳。你这么小也来偷师啊？你怎么不进去？阅微草堂可是免书修。学堂只纳官宦子弟，我一介寒酸书生，也只能攀着窗棂偷学。小妹妹，我叫王明瑶，你以后有不会的可以来问我，我教你。只纳官宦子弟？阅微草堂100年来培养过无数肱骨之臣，岂能被你玷污清名？出去站着！
什么时候自行好了再回来。阅微草堂可是我家老太君一手创办的，你怎么能……你身为常家子弟，连老太君的小拇指都比不上，你自己自甘草包，就不要拉别人下水。出去！老匹夫！常令轩，你不会以为国公府靠着一个装神弄鬼的小孩就可以翻身吧？做梦！你一辈子都会被我踩在脚下。你构陷国公府不成，还栽赃老太君啊！你家老太君坟头草都得3尺高了吧？他要是知道你这么没用，估计能被你气活，棺材板都盖不住了那种。满京城哪个贵女不离你远远的？国公府的名声早就臭大街了，都是因为你这样的败类儿孙。啊！这里是学堂，圣人之地，怎么能和街头妇女一样做口舌之争呢？世子说的是啊。不服是吗？比一场。比什么？我们来一场文斗作诗，输的人跪在赢的人面前舔鞋，并大喊3声爷爷。比就比。那老夫就来做个评判。你若输了，明日也别来阅微草堂了。欺人太甚！无人负我青云志，我自踏雪至山巅。你做的诗就是后2句实在想不出了。倒是有几分才学。你们少瞧不起人，我一定赢你们。孙子，出题吧。就以这盆栽为题。咬定青山不放松，立根原在破岩中，千磨万击还坚劲，任尔东西南北风。好诗。太厉害了！是啊，哎呦，厉害啊！确实厉害，太厉害了！世子不愧是3岁开蒙、6岁作诗的神童啊！好，这诗做得清隽脱俗，九王爷果然是教子有方，世子能文能武，实乃我大庸之幸。到你了。瓦盆3尺土，瘦影对镜妆，莫笑枝干小，一下见风光。什么呀？哎呀，怎么做出这种事？国公府是书香门第，怎么到了你这里就学得无耻下流？真是一个不学无术的废物，这种淫词秽语你也对得出口？常令轩，你输了还不快点给世子下跪学狗叫？对，跪下，跪下呀！愿赌服输，我也做出来诗了，凭什么说我输了？我看你们就是以多欺少，我不服。愿赌服输，你还敢跟世子耍赖？大丈夫不守承诺，今日我便替你爹好好教育你，给我摁住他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给我舔！快舔！放开我！快舔呐！听见没有？舔！舔！学生再不去制止，就真的枉读这么多年的圣贤书。你手无缚鸡之力，还是在这里待着吧。哎，小妹妹，别过去了。若是今生无此运，亦可孤身登昆仑。这2句诗，妙啊！给我舔！快舔！快舔！舔啊！放开我！是谁？哎，又是你这个小贱人！老太君，他们欺负我，把我手都弄疼了。来，吃颗糖葫芦压压惊。酸死了！没想到老太君好这口，一众蛇鼠之辈，竟敢欺辱国公府世子，你们好大的胆子！是常凌轩打赌输了耍赖，我们没有欺负他。老太君，
我不想舔他的鞋。国公府绝不赖账，不如咱俩也来对一次诗。若我输了，国公府后人永不入朝堂。若我输了，国公府后人永不入朝堂。好大的口气啊！他这什么意思？国公府所有后代子孙都不入仕吗？赌这么大，有好戏看了。但是你要是输了，放弃仕途，永不为官。你这女娃娃好大的口气！国公府的未来岂能如此儿戏？程灵轩，他并非你国公府的人吧？你还是赶快带走，不要在我们书院里信口开河。我国公府的老太君一言九鼎，绝不会信口开河。这其中难道有诈？但我要是赢了，国公府就永无出头之日了。我怕你们耍赖，夫子见证，签字画押。好，拿笔墨。不自量力！早就听说国公府荒唐，你家主事的竟是黄口小儿。唉，国公府亡你！不必废话，出题吧。那就以菊花为题。世子爷之前可是凭一首咏菊名满京城的。世子满腹经纶，不论题目是什么，结果都是一样的。不如对着质子上一口。采菊东篱下，悠然见南山。山气日夕佳，飞鸟相与还。哎呀，真不错呀，好诗，真好，好诗啊！好诗，由形入神，写出了菊花的君子意境。世子的诗才不愧名满京城啊！这首诗可是诗圣给我写的，他拿什么和我比？父皇这次肯定会夸我。待到秋来9月8，我花开后百花杀，冲天香阵透长安，满城尽带黄金甲。这等气魄意境，自大庸开国以来，只有常家的老太君才有。阅微草堂当年建立之本，便是有教无类，因材施教。你一个夫子，趋炎附势，狗眼看人低，不觉得羞愧吗？你究竟是谁？这才是真正的大儒。我刚才真是有眼无珠，竟还想……老太君，你太厉害了！你不光会打架，还会作诗啊！可惜萧王府了，此辈无人入朝。轩儿，我们走。那小畜生竟然也去学堂了，肯定和轩儿吵起来。我等着看好戏。轩儿，轩儿，今日受委屈了吧？明日咱不去了。你说什么呢？今天老太君可威风了，我第一次知道，原来作诗也能这么痛快。我花开后百花杀，太厉害了。老太君，您教教我怎么作诗，我也想这么威风。你先把字练明白了再说。七扭八歪的，跟个蚯蚓一样，也不知道随了谁。那我现在就去练字帖。你站在那儿干什么呢？娘，鬼鬼祟祟的。哦。学生王明瑶前来国公府拜师。我们老爷不收学生，赶紧走吧。学生不是来找国公爷为师的，学生是想拜那位小先生为师。什么？你要拜一个小孩为师？大庸哪个学子会拜一个小乞丐为师？开什么玩笑！赶紧滚，不然我找人打死你！
娘，是学生冒犯了，学生就在此等候，多多打扰。娘，我觉得这个书生英俊不凡。胡说什么呢？千万不要被这个穷鬼迷了眼。你可是国公府的小姐，以后是要嫁到高门的。娘，那高门里都是纨绔，就像九王爷的儿子萧全力。哎呀，说什么晦气话呢？反正你不能嫁给那个穷书生。本王砸了这么多真金白银在你的身上，如今你不但输给一个小儿，还连春妃都进不去，我们萧家的脸面都被你给丢尽了。爹，儿的那首诗，我敢说，整个大庸的诗人加起来都比不过。如果你的那首诗要是真的天下无双，那为什么到头来还是他赢了？既然你敢断了我儿的仕途，本王就给国公府一个惊喜。走，随本王进宫。君不见黄河之水，下一句什么来着？奔流到海不复回。爹，当年祖母教我的第一首诗也是这个。那个时候啊，我还是皇上的伴读。只可惜啊，时过境迁，如今皇上却因为九王爷对我心有了芥蒂。唉，爹，有老太君在，九王爷翻不起什么风浪的。轩儿，你记住，万事不能靠别人。我不会护着你们一辈子，国公府未来是在你手中，一荣俱荣，一损俱损。请老太君放心，孙儿一定用心读书，争取春闱上榜，誓死守护国公府的荣耀。圣旨到！圣旨到！肯定是因为小乞丐昨日触怒了萧全力，这道圣旨是来罚他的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朕闻长国公独女常妍妍淑甚柔佳，秀外慧中，兹指婚于九王爷世子萧全力，则即日完婚，钦此。什么？臣谢主隆恩。老爷，萧全力一生妻妾无数，被打死的就有10余来人，你这不是让妍儿羊入虎口吗？娘，我不嫁他，打死我也不嫁给他。此事恐怕没这么简单。只要妍儿嫁进去，九王爷就能肆意拿捏国公府了。好阴险毒辣的一步棋！但是这是皇上赐婚，又不能不从。爹，我不想嫁，反正我是千命一条，大不了我一头撞在金銮殿上，妍儿我是蝴蝶了。娘，让他去。若是你一人死也就罢了，别带着国公府100余条人命和你一起陪葬。我现在就去找萧全力，这个阴险小人，有什么仇冲我来！都闭嘴！老身自有安排。娘，爹，孩儿不孝，不能报答你们的养育之恩，只怕来世才做你们的女儿。妍儿，今晚娘带你走啊！妍儿，快来人呐！救救我的妍儿！妍儿，你为什么要自寻短见？你要是死了，你还怎么活啊？娘，你连
都不怕，你还怕萧全力？你懂什么？嫁给萧全力，我这一生都会生不如死，女子的命都掌握在父亲手中。你身上流着我的血脉，怎可如此愚昧？你的命只掌握在你自己手中。求老太君救救言儿，我愿意以后当牛做马，据我而行。娘，老太君，娘。为母则刚，为了你女儿，你肯知错就改，是好事。九王爷的小伎俩，老身会如数奉还。我从前做的是离谱啊！曾祖母，人已经找到了。好，明日带来。是。妹子，你有救了。老太君，都多大的人了，受点委屈就上吊哭鼻子，吃个甜葡萄，不哭了啊！祖母，我小时候被欺负时，您就骂我窝囊废，怎么到了妍儿这儿就不一样了呢？你是男娃，皮实点才能成器。妍儿是姑娘家，夹着点。怎么了？老太君，国公府10年的账都在这里，请您过目。老身现在岁数大了，眼也花了，如今国公府亏空严重，你来看看此账本有何纰漏？这和婚事有关系吗？祖母让你做你就做。爹，这账里的炭火钱不对，应该还有剩余啊。不可能，炭火一直是老夫亲自把控。可能是我算错了。都说周管家算盘打得精，不如和妍儿比一比。老奴奉陪。好，秉承出题。妍儿，若你胜出，这根翡翠步摇就送你。这是老大军的陪嫁，无价之宝。爹，快出题。好，3斤炭火5人烧，每日用掉4两，请问几日能烧完？整3日余6两。没错。继续。糙米7担8斗，6个人分，每日领2升，请问几日能领完？整66日。又对了。哎，老太君果然慧眼识珠啊！周管家，去办吧。老奴这就去尚书府。谢谢老太君。少女豆蔻和你水嫩嫩的脸蛋很配。今日是萧王府给你下聘的日子，可不能失了身份。什么？九王爷携世子萧全力到。老太君，您不是说您会帮我吗？老身这么做都是为了国公府。为了国公府，所以要牺牲我。国公爷，没想到咱俩能成为一家人呐！你可真是下了一步好棋呀！哎，彼此。萧儿，还不和你这个未来的世子妃好好的聊聊？哎，
小女孩未出阁，请自重。没事，反正早晚都得伺候，不如早点学会。小儿，不得无礼。常二小姐可是你岳父的心头肉。放心，以本王和国公爷的交情，本王定会好好的善待这个儿媳的。我要见常二小姐。外面何人喧哗？回老爷，外面有一女子哭喊着要见小姐一面，还说若是见不到小姐，就一头撞死。什么？何人敢如此放肆？哎呀，听闻这个素日里，常二小姐刁蛮任性，嚣张跋扈，恐怕在外面惹了什么麻烦，人家苦主找上门了。无妨，待过门之后，本世子自会好好教导他何为妇道。言儿还未过门，九王爷慎言。走，我们出去看看。真是天助我也！闹这一出，国公府的名声可就毁了。九王爷不去看看热闹？好戏开场了，九王爷还是别缺席的好。又一困。我要见常二小姐。何人在大声喧哗？你是何人？你是？你是谁啊？我根本就不认识你。二小姐，求您一定要留我们娘俩一命。二小姐，求您一定要留我们娘俩一命。天，这女的谁啊？看来我未来的世子妃可是个悍妇，跺跺脚就逼得人寻死觅活。求求您了！怎么会是他？世子和王爷不是要看热闹，走什么？小老，你若是丢下，今日就是一尸两命。我怀的可是你们萧家的骨肉啊！还真惨，大着肚子还没进来，这是被男人骗了呀！进来没有什么好，那萧世子还未成婚，就已经有10几个妾室了。你血口喷人！小老，妾身不求别的，只求让腹中的孩子能进府有个名分。可怜我们娘俩吧，求求您了！走吧。逆子，远王的脸都被你给丢尽了。九王爷，言儿是我掌上明珠，容不得这样的欺辱。此事我会禀奏陛下，求陛下退婚。今日之事不过是场误会罢了。常鼎臣，皇上赐婚，你难道是要抗旨不成？那就进宫找皇上。皇上啊，皇上！这个小世子还未成婚，便养了几10个同房在府中。不仅如此，今日竟还有怀孕在身的外室找上门折辱。皇上啊，言儿是老臣独女，恳请皇上给她一条生路吧。真是荒唐！老九，你是如何管教全儿的？置皇家颜面何在？皇叔，此事乃无中生有。侄儿的确有几个丫鬟，但绝对没有养什么外室。皇兄，男人有个3妻4妾，不是很正常的事情吗？这是国公府恃宠而骄，想抗旨不遵的借口罢了。常鼎臣，此事萧王府做的确有不妥，但女子本分是相夫教子，待言儿嫁过去之后，费心多看管娇儿便是。朕封妍妍为郡主，也不算委屈了。你可否同意？哎呀，可是皇上……自古男人为天，女人为地，女人帮男人开枝散叶，相夫教子，本就是天经地义之事。圣旨已下，难道你还想逼朕收回皇命不成？
微臣不敢。皇上此言差矣，难道皇上忘了大雍今日的基业是谁一力打下？放肆！你竟敢质问朕！我是在提醒皇上，大雍的半壁江山是一个女人浴血奋战，立下不世奇功。女子既能定国安邦，凭什么世人还觉得女子生来仅凭相夫教子4字，只能居于后宅？这是老太君曾经说过的话。想当初是老太君率3万铁骑直捣黄龙，驱逐蛮夷把3000里，保我大雍无忧啊！皇上，老太君能撑起家国天下，是9州千年难得一见的奇女子。可其他的妇人啊，只能够绣花。天下女子皆有所长，难道天下所有男子都能带兵打仗吗？女子现在的困境，就是被你这种抱残守缺、满口男尊女卑的井底之蛙造成的。你们就是阻碍大雍强盛的蛀虫。好，你倒是说说，能干什么？让皇上，国库的银子已经不够江南水患和前线军饷分配了。什么？你们户部都是干什么吃的？户部的私物、典吏、苦算了5日，确实没有余粮了。你，或许言儿能替皇上分忧。老太君，荒谬！还一个女人懂什么国家大事？别添乱了。就是户部的算术英才，几十人都没算出结果，他会干什么？老太君，言儿不行的。言儿的算术能力远超常人，实属明珠蒙尘。臣女恳请皇上给他一个机会。陛下，言儿心算了得，可以一试。皇兄，这个小儿从前便不顾尊卑，屡次冒犯。难道九王爷是怕言儿真算出了结果，让你们男人颜面无存吗？皇上，现在既无解决方案，不如让言儿试试。若他算不出来，国公府全部家当充公，以解燃眉之急。微臣同意。姑且试你一试。好，上案中把金骨布给他。哼，不自量力。小儿，以后你可要严加看管后宅，可别和你岳丈一样丢人现眼。九王爷话说的别太满，小心等会儿打脸疼。我算出来了。不可能，我们户部几十人几日不眠都没算出，这不到1炷香的时间，你一定算错了。皇上明鉴呐！你可要斟酌好，这可关乎国公府的命运。言儿莫怕，天塌下来有你老祖宗顶着。皇上，臣女刚算过，可将江南商税预征3成，再以官仓糙米赈灾济民，糙米折价可抵军粮，如此赈灾与军费皆可兼顾。妙啊！皇上，此法可行。好，不可能！老夫方才口出狂言，多有得罪。皇上，臣这就回户部颁布令法。现在你还敢说他无所长吗？不愧是老太君的后人。常妍妍，你替朕解了燃眉之急，说吧，想要什么赏赐？求皇上取消臣女与萧世子的婚约。皇兄，万万不可！他这是……滋事重大，容朕斟酌斟酌。你们都退下吧。
唐真真留下。朕已经看出，这一切都是国公府给朕设下的圈套。这不是圈套，而是对皇上的忠心。为了朕，现在朝上分为两派，国公府和萧王府。皇上可知，如果妍儿嫁给萧全力，那就真是一家独大，势不可挡。难道这就是皇上想要的结果？朕的父皇当初也是让国公府成了圣恩，直到今日也相安无事。你未免也太杞人忧天了吧？这怎能相提并论？国公府是纯臣，萧王爷他……小九也是臣，为何不可？萧王爷虽是臣，更是皇家人。他的母后丽贵妃当年可是有夺嫡之心。萧王府对皇位虎视眈眈，皇上当真不明白吗？朕想的果然没错，知道此事的人只有3人：朕、小九，还有……自从国公府作画开始，朕就怀疑你的身份，直到今日。这一桩桩、一件件都是出自一人的手笔，虽然荒唐，但朕不得不信。父王，皇叔动怒了。哼，你就等着给那丫头收尸吧。老太君，受徒儿一拜。父王，皇叔在叩拜那个小孩。什么？朕从未想过此生能再见恩师，50年了，朕没有一日不思念恩师。可您为何能死而复生在一个小孩身上？天道慈悲，让老身重来一世，定是有他的道理。小泥鳅，你长大了。朕无愧您当年的教诲，如今大雍国泰民安，百姓丰衣足食，一片繁荣盛世之象。小泥鳅，为君者应广开言路，方能去伪存真，不必视听。你还穿肚兜的时候，老身就教过你，现在怎么都忘了？真是越活越糊涂了。父王，那个小孩好像在训斥皇叔。皇兄，他竟敢口出狂言，还请皇兄彻查常家，以正朝纲。住口！你敢对他不敬，简直是失了规矩，还不速速向他赔罪！皇兄，道歉。刚刚多有得罪，还请见谅。关于妍儿的婚约，就此作罢。皇叔，哎，不必多言，通传下去。3日后，朕要举办迁菊宴。皇兄，您最忌讳铺张浪费，记得前2年连中秋宴都精简了流程，为何要举办迁菊宴？朕要举国同庆。唐真真这几日就留在宫中，你们都退下。这丫头什么来头？竟然能让皇兄破了多年的规矩，为他做到这份上，难道是皇兄的私生女？也九皇叔说了，皇上竟寻这个私生女，宠得没边儿。等会儿见了你父皇，就背新教你的事，绝不能让他人分了你父皇的宠爱。知道了，母妃。等会儿我见到那个野丫头，我揍扁她。哼！贵妃娘娘，大皇子，皇上吩咐不见人，请回吧。哼！皇帝在和谁议事？和一个6、7岁的女童。御书房平日连我儿都进不去，我倒要看看这个小仙种有什么能耐，如此得宠。嘿嘿，娘娘，您不能进，皇上吩咐了。本宫的父亲可是镇国大将军，你再敢拦本宫，小心脑袋！我记得您从来不吃甜食啊，如今怎么换了口味？这具身体还保留着孩童的喜好，无妨。这盘糕点味道还不错。唉，一晃朕老了，可您竟成了质子哦。
回头朕带大皇子见见您，朕把您当年教的那套都用在他身上了。皇儿可谓是聪慧通透，勤奋好学，跟朕小时候一样。你小时候可跟勤奋好学不沾边，跟鼎臣一个比一个皮。当年你俩为了躲背书，竟钻到御花园的假山里，结果被蜜蜂蛰了一头包。哎呀，老太君，朕都已经长大了，这些丑事儿你可千万别告诉别人啊！放心，老身不说。看来你是有意立大皇子为储君了。正是，但还要得到您的认可。你这个野丫头，竟敢让父皇把我和母后拦在门外，看我不揍扁你！你此住手！好一个聪慧通透的皇子！你这个贱种，竟敢对皇子动手！皇上，闭嘴！你是说要打死老身？就这点胆量，不配做储君，你算什么东西？放肆！你还敢对他出言不逊？给我磕头认错！皇上让本宫给一个黄毛丫头磕头，本宫可是护国大将军的嫡女。华贵妃藐视皇权，恃宠而骄。哎，没那么严重，都是孩子，以后再慢慢教导。还不带着逆子给我滚出去！皇上竟然对他言听计从，万一他威胁到我儿的储君之位，必须除掉他。镇远大将军连年吃败仗，竟还在求增兵，讨军饷。看来得帮小泥鳅早日筹谋，以防后患。那贱人一人在寝宫，这可是狼毒烟，吸上一口，若无解药，必死无疑。开门！开门！一个贱种也想动我儿的储君之位，也不掂量掂量自己。娘娘，谁不知道您是后宫之主？这小畜生还真是不长眼。是吗？你怎么出来的？老身想出来，没人困得住。给本宫打死这个小贱种！老身还没来得及找你，倒是自己送上门来了。你别过来，本宫的哥哥可是镇远大将军。镇远将军，他还不配让我放在眼里。你个贱人，竟敢羞辱将军府！本宫要你诛九族！这宫里还真脏啊！那个贱种，害本宫如此狼狈，本宫定要将他抽筋扒皮！娘娘，九王爷求见。让他进来。是。九王爷是来笑话本宫的。不，本王是来帮娘娘除掉那个野种。皇上待他，那可是捧在掌心里，护他护得比自己眼珠子还金贵。两人形影不离，你能有什么办法？哼！皇帝明日要办千菊宴，本王会引开皇上，届时娘娘和大将军尽管做自己想做的事情。好。明日就让那贱种在千菊宴上吃断头饭。将军手握重兵，令妹是后宫备受荣宠的华贵妃，我等日后还望将军多多提携。只要你们跟我一条心，
一切都好说。日后将军尽管差遣，我等刀山火海，绝无二话。你可知皇上为何会突然举办千菊宴？听说国公府不久前帮皇上寻回了私生女。皇上可宠爱的很呐，还因为这个私生女惩罚了华贵妃和大皇子。别胡说八道啊！那可不是什么私生，那是我们家老轩儿。恭迎。今日就免礼了，坐吧。哎，你看到没？太奇怪了，国公爷竟然给一个小孩行礼。皇上的私生女，你看，她都坐到了陛下身边的鎏金椅上。国公爷太不要脸，溜须拍马到如此地步。贵妃娘娘到，大皇子到。恭迎贵妃娘娘，大皇子。这个位置也是你一个野种配坐的，还不滚开！娘娘，你敢羞辱老太君！老太君，常鼎臣，常家老太君的坟头草都有10丈高的，一个来历不明的野种，竟能让国公府阿谀奉承到这步地，真是丢尽了你家先祖的脸！来人，把国公府的人都赶出去，别脏了本宫的眼！你汝常氏子孙，华贵妃，你好大的胆子！哼，今日皇上不在，你还敢大放厥词？过会儿本宫就送你上路。娘娘，倘若皇上知道了你今日所为，恐怕连将军府都保不住你吧？你是在威胁贵妃娘娘吗？今日我替皇上做主，砍了你这不知天高地厚的东西！谁敢阻拦，就是与我将军府作对！哼，你笑什么？笑你们江郎自大，笑你们蠢钝如猪，笑你们大难临头还不自知，死到临头还敢嘴硬！来人，拿酒上来。这酒只要滴上一滴，便可长穿肚烂。本宫亲自送你上路，也是你的福气了。皇上若是知晓，你们定活不过今晚。等皇上赶来，这店里的血腥味早就被千百盆菊花香给盖过去了。一个没名没分的野种，死了就死了。皇上最多让本宫抄2页经书，超度他。皇上怎么还不来？皇上被九王爷缠住，长事一族准备好上路了。封锁大殿，国公府的人今天都别想走了。你们敢杀害重臣！我手握10万兵马，还有先皇亲赐的免死金牌，就算屠你满门，皇上又能奈我何呢？一个马奴靠着救先皇一命得了块金牌，还真当个宝。你敢羞辱我家先辈！母后，你敢泼本宫！你应该庆幸我现在心善，按我当年的脾气，这酒是直接灌你嘴里，让你当场毙命。来人，把这个野种给我8批抽筋，常家一个不留。老太君，别喊什么老太君了，就是神仙来了也救不了。跟如日中天的大将军和华贵妃逞一时之快，真是愚蠢。今日老身就让你们看看，谁是不长眼的蠢货。还有谁？你功夫竟如此了得！他的功夫，老夫曾见过。一群怂包，老子在边疆什么阵仗没见过？他不过是会点花拳绣腿的黄毛丫头。本将军习武40载，杀敌无数，就不信今日杀不死他。大将军可是我大雍100年难得一遇的武学奇才，他的武功无人能敌。你
过来啊！黄口小儿，找死！你敢戏耍老夫？有本事就出手！好。老太君加油！老太君最棒了！老太君狠狠打他的脸。有你这样的败类守国门，怪不得颠沛小国屡屡进犯，还有理提增兵，要军饷。快找皇上，他要造反！差点忘了你。求求你，别杀我！我呢？魏真住手！皇上来了！皇上！皇上来了！皇上救命！那个严重，他联合国公府要造反！父皇，救命！皇上，他想对贵妃娘娘和大皇子行凶啊，在前去宴上大杀四方，臣不过上下阻拦，他就将臣打倒在地，请皇上下旨斩杀他呀！别放屁了，颠倒黑白，明明是你们先冒犯。在场的诸位大臣都是亲眼所见。陛下，是此女和国公府联合，意图谋害大皇子和贵妃，臣等可以作证。请陛下重罚此女和国公府。请陛下重罚此女和国公府。这样的朝堂真是可笑。来人！国公府亡了，将贵妃打入冷宫。大皇子禁足，镇远大将军即刻回边疆镇守，无朕旨意，永不得入境。还有你们，都去慎刑司领罚。皇上说错了吧？是这个野种！住口！朕看在免死金牌的份上，对你网开一面。若再敢对他不敬，全部赐死！这下全完了！还不快滚！来人，清洗大殿！老太君，今日让您受委屈了。这点委屈哪里比得上小泥鳅，将这朝堂后宫治理得一塌糊涂。从今日起，朕必百倍努力，肃清朝堂后宫乱象。恭送老太君回府。老太君，您回来了。奴家知道您喜欢素雅，把芍药、牡丹都换成了君子兰。这个是府邸的账簿，您过目一下。这个月的账，奴家把每笔账记得清清楚楚。这次啊，比上个月少了5成家用，这还不错。老太君，老太君，这是我去藏真阁抢来的蜂蜜柚子茶，可甜了，尝尝。怎么样？不错，言儿有心了。老太君喜欢，那我现在去藏真阁再抢些。哎，娘跟你一起去，你不会砍价啊？看来天道留给老身在人间的时日不多了。祖母，祖母，您这是怎么了？祖母，我马上去救。阿宝，如今九王爷这只豺狼虎视眈眈，镇远将军手握兵权，你在朝堂一定要小心。祖母，我轩儿以后入室，他的性子去御史台做个喇叭就行。言儿切勿找高门，学个清流人家最好不过。祖母，这些事到时候您来做主。老身怕时日不多了。老爷，
外面有一穷酸书生，等了半个月，非要见老太君。让他进来吧。哎，学生王明友，想拜小先生为师。原来你是那日书院的人，你还欠点星星，不收。先在常府做个小厮，练练心性吧。谢小先生不弃之恩。老身怕时日不多了。也是，祖母这次能回来，已经是上天恩赐了，又怎么会长留人间呢？爹，您是在为过几日的春闱之事担心吗？你眼里只有自己的前程吗？祖母这次回来，为我们全府上下的生计，为朝堂上的周旋，那日不是熬到3更天才睡觉。他活了2世，为家国，为天下，可曾有一刻为自己活过？我们又何曾讲过他喜欢什么？都怪我没用，让祖母一直为我操心。既然这样，爹，我们不如找几个面容清秀的小官，日日伺候老太君，不也快活？你怎么能如此亵渎老太君？爹，那女孩家除了绣花描红，不就是蹴鞠投壶？儿子实在是想不到马背上打天下的老太君喜欢什么，难不成是刀剑杀人？你刚才说什么？蹴鞠？我曾听闻，祖母在还未出阁时是个蹴鞠高手，特别喜欢蹴鞠。当时京中男子都不是他的对手，但是因为国家危难，祖母就再未上过赛场。那我们举办一场蹴鞠大赛。匈奴屡屡侵犯，朝堂暗流涌动。若老身还能再活10年，就能布局大雍未来100年。老太君，听我爹说您蹴鞠踢得好，我不信，我呀想和您比试一场。曾祖母，我可是京中踢蹴鞠的好手，您可别怕了。好啊，老太君，我可是京城排名前3的蹴鞠高手，我让您3招。放马过来！比赛开始！皇上驾到！参见皇上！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平身。朕听说老太君在蹴鞠场一展当年的威风，这不，立刻放下公务与小酒前来助兴，还特地带来了彩头。迦南国进贡的佛珠。好，难得皇帝雅兴。皇兄，臣弟季雅，也想参赛。准。不管你是什么妖魔鬼怪，本王会亲自杀杀你的威风。既然九王爷有兴致，老身自然相陪。老太君，小雪那阴险的很，咱们得小心。开球！哥，秀儿小心！国公府得1分，太棒了！秀儿太棒了！别得意，后面有你好看的。走，你最棒！走，你最强！老太君这脚不输当年呐！秀儿，
公府再得一分，中场休息。同一个伎俩用2次，你傻是我傻。老太君，我们现在遥遥领先了。轩儿厉害，踢得他们狗吃不了屎，翻得漂亮。废物，连蹴鞠都踢不好。爹，常家太威风了，我需要帮手。过奖了，下个回合我会更威风。谁输谁赢还不一定，咱们走着瞧。父王加油，把他们打得落花流水。嘿，老太君最厉害了。言儿说的对。老太君无敌！耍阴招！比赛结束！哇，我们国公府胜了！太好了！国公府胜！太棒了，国公府赢了！走，我们赢了！我们赢了！玄儿、言儿、鼎晨，谢谢你们。羞辱我，今夜就让你彻底消失。太棒了！这是火油味儿，小先生有危险！小先生，我来救你了！人去哪儿了？你在找什么？小先生，外面着火了，我们快跑！啊！这边，再接点水，水了，给你。那边，快点！多接点水，动作快点！这边还缺人。这边，不行，我要去救老太君。哎，你疯了！你都是周管家救出来的，你要去救老太君，不能去。叔母，那边娘，老太君可怎么办呀？哎，老太君，没事吧？老爷，火已经扑灭了，发现的早，无人伤亡，但是火源没查明，只怕是有人故意纵火。周管家，给他点赏钱，打发了。不，我不要钱的，我只希望……别做梦了，老太君已经说了，老身收你为徒。啊！师父在上，受徒儿一拜。你不顾自己性命救人，欠的那点心性算是补上了。周管家，备间屋子给他。是。写什么呢？哦，我在写小先生的自传。等学生将来考取了功名，要将他的事迹传遍九州。你可拉倒吧！老太君可不是那沽名钓誉之辈。这是什么？你还我！哦，你小子，你思春啊！快还给我！哎呀，别那么小气嘛！让我看看是哪家姑娘。这画像，爷爷，你觊觎我妹妹啊！还我！你们两个要是再争抢，就去门口玩泥巴，吵得我头疼。从今天起，言儿
和你们一起学习。啊？你们不管是谁考取了功名，我都会欢喜的很。你们2个男儿郎脑子加一块都比不过一个妍妍。谁说的？老太君，您偏心吧？今天就讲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。妍妍小姐，王先生，这是我给你绣的。啊！你们在干什么啊？你个恬不知耻的登徒子，竟敢引诱国公府的千金小姐！你马上给我滚出去，不然我打死你！你要不要打？学生没有，是我自己一厢情愿，和他没有关系。住口！妍儿，你是国公府的千金小姐，你已经被退了1次婚，要是再和这种人扯上关系，你这辈子就毁了！王明阳，我限你今天收拾东西，赶紧滚出去！什么？娘不要，我求求你了，不要！你救破天也没用！妍妍小姐，王明阳，你给我收拾东西，马上离开国公府！柔姨娘，老太君，小先生，学生没有轻薄妍妍小姐，学生还想跟您继续求学。王明瑶，你对妍妍是否有意？老太君他，学生家境贫寒，承蒙小先生不弃之恩，才得以入府求学。如今学生不敢设想其他。老太君，求您别逼他了。妍儿愿今生守在您膝下，这辈子再不提嫁人之事。你这个畜生，你可把妍妍害惨了！学生没有这个意思。若是你功成名就呢？学生若是功成名就，定10里红妆，迎娶妍妍小姐。好，此次春闱，你若进3甲，老身就将妍妍许配给你。谢小先生，学生定蟾宫折桂，不负妍妍小姐厚爱。这次一定能让国公府彻底翻不了身。哎呀，放松些，少年自有凌云志，一遇风云变化龙嘛。今日春闱，本王在此祝各位笔下生花，金榜题名。但若是有人敢夹带小抄，暗行舞弊者，休怪本王一律查办，绝不姑息，终身不得再入考场。现在开始检查、搜身。啊！搜小爷搜得这么仔细，怕小爷夹带私货啊？哼！今日春闱，就算你是国公府世子，也不能例外。世子纨绔，绝不能行使特权。没错，严格搜查，不然我们苦读这么多年书算什么？小爷问心无愧，搜就搜。搜到了，国公府学子常灵轩作弊。真让他作弊啊！真作弊！居然作弊！真作弊啊！还真被他搜到了。就说吧，这就是作弊。常灵轩，众目睽睽之下，人赃俱获，你还有什么好说的？一个平日斗鸡走狗的纨绔，也配来参加科考？
我们10年寒窗悬梁刺股，只为求一个公平的机会。今日若不严惩程凌轩，那我们这些人的前程岂不都成了笑话？此等败类也配参加春闱？滚出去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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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俗话说，人赃并获。九王爷，要不打开纸条看看，上面写的什么呢？好，各位，请看。那不是王八，王八呀，那是王八，是个王八。傻瓜，你那点气量，小爷我还在吃奶的时候就学会了。不可能！这幅画呢，是我怀念萧世子时有感而作。哎，萧世子怎么没有来参加春闱啊？一定是他打赌打输了，来不了了。我听说了，萧世子输给了一个6、7岁的小童，此生不能参加春闱，永不入仕。对，听说对弈的那首诗还是萧世子借他人之手写。对，我也听说了，我也听说了。肃静，春闱重地，不容笑话。这下，小爷可以进去考试了吧？国公府学子王明尧作弊。国公府学子王明尧作弊，私藏小抄。啊！又一个人作弊，一个被发现了。你一个穷书生，真是吃了雄心豹子胆，竟敢当众舞弊！这纸条不是王明尧的，九王爷还未查证，怎能？无需查证。啊！他作弊啊！这回他可惨了，就说他是作弊了。不过，本王惜才，愿意给你一个将功补过的机会。真的？只要你说国公府一家通敌叛国，是一窝卑鄙无耻、猪口不如之辈，本王便当这件事情没有发生过，放你进去。春闱3年一次，本官记得你的年龄，今年是你最后一次机会了。王明，就算你不入仕，在国公府也有你的一席之地，别犯糊涂。王明尧，10年寒窗，为了什么？你考试作弊，就算是国公府也保不住。凭什么作弊？我说就投了你敢作弊呀？以后也考不了。可不是10年白读啊！好，我说，我王明尧虽是寒门出身，却知饮水思泉，寡廉鲜耻。国公府一家中胆，3代清流。萧王爷仗势欺人，践踏公道的行径，才最该被世人唾弃。啊！这位就说的有道理，居然如此纵容，说的有道理。把他给我拿下！春闱大典怎能成为藏污纳垢之地？10年寒窗苦读，为的就是为天下学子求个公平，生死亦要护纲常。好，本王今日就让你生死护纲常，给本王杖责50，以儆效尤。九王爷，此事去上报3司会审，你滥用私刑。他考场舞弊，证据确凿，就算是皇兄来了，也救不了他。用刑！啊！王明尧，哎呀，真是太惨了！不死也残废呀！王明尧，看见了没有？这就是忤逆本王的下场。明尧兄，国公府告以如山，矢志追随。给我狠狠的打！九王爷，有什么冲我来？再打他就要死了。不过是蝼蚁罢了。打！
是谁竟敢擅闯考场？是我，是我。哪里来的女童，竟敢擅闯？老太君，你再晚来一步，他就要被打死了。王明瑶考试作弊，本王依法处置。可有物证？证物已经被销毁了。销毁物证，恶意栽赃。老太君，学生没有作弊，学生更没有辱没师门。老身，先帮你去疗伤。学生还要去科举。可是你的伤……没事，学生就是要向众人证明，读书是为了明理修身报国，学生不能屈服。好，王明瑶没有作弊，你再横加阻拦，就和老身去御前辩个是非曲直。你休想！王兄将他看得极重，如果闹到殿前，会对本王不利。明瑶兄，怎么样？来，起来，走，让开，放行。哎，到底能不能中啊？你才稍微中多年，会是谁中状元啊？国公府的人来了。哎，我觉得我这次有点悬。城主，我们一定会在榜上的。没事，小生，这就是那个不畏强权、痛骂考官的学子王明瑶。这骨头比案头上的砚台还硬，一定会榜上提名的。那是自然。明瑶兄做状元，小爷我嘛做个榜眼就好了。到时候啊，请你们去国公府多吃酒。哎，好，一言为定，不敢当，不敢当。怕什么？你本来就是状元之子。哎，金榜来了！哎，有金榜了！你看，在哪儿啊？看到了吗？我好像没看到自己的名字呀。看到我名字了？我怎么还没看到？哎，这，哎，果然是名落孙山。我这次又悬了吧？真不错。常世子怎么也落榜了？这不可能啊！怎么明瑶兄的名字都没在榜上？如果说轩儿顽劣不在榜上情有可原，但是以王明瑶之才，定是三甲，真是蹊跷。嘿，我中了！哎，我中状元了！他为什么能中啊？他中怎么能中状元？开玩笑吧！河东首富之子廖万三，此人半点文采都没有，比我还不学无术，怎么可能会是状元呢？哎，这怎么跑了呀？他就是心虚。王明瑶，学生在，随老身进宫，清君侧，正朝纲。这篇文章鞭辟入里，此等英才才是我大雍的栋梁之才。小九，此次春闱监考费心了，朕重重有赏。臣弟为皇兄分忧，乃是分内之事。皇上，科举不公！这科举不公，何人大胆敢闯金銮殿？老太君怎么来了？疯了！老太君，您怎么来了？春闱不公，冒名顶替，老身前来以正公道。什么？还有这种事情？孩子，春闱大事，皇兄明察，科举取士乃国之大事，臣弟不敢怠慢，此次科举绝无纰漏。皇上，常使子弟此前参与考试，便生事端，如今又再生知己，臣愿以性命担保，此次科举九王爷主理得当，绝无任何徇私舞弊之举。臣等相信王爷。真金不怕火炼，若科举公正，何不宣前三甲进谏，当场考教？皇兄，
臣弟问心无愧，此次科举3甲早已在殿外候旨。是。这次你败了。吾皇万岁万岁万岁！平身。谢陛下。今日朕召见新科3甲，想要问一问这治世之道，你们大可畅所欲言。回陛下，臣以为治世之道，守在立志。正所谓无规矩不成方圆，应先立志，后谋章程。回陛下，治世需要务实，实干兴邦，空想误国。回陛下，立志需良将，实干用英才，穷且益坚，不坠青云之志。好一个穷且益坚，不坠青云之志！有此等英才，何愁我大庸不兴了？多谢陛下。陛下，他方才所朗诵的是学生的诗作。那句穷且益坚是学生在考场所作。他竟说状元郎的文章是他的，这简直是老夫入朝30载来听到最大的笑话。莫不是屡试不第，中举是想疯了，竟敢在这大殿上胡言乱语，真是不知天高地厚。皇兄，此2人污蔑新科状元，扰乱朝纲，若不严惩后人效仿，何以肃朝纪？穷且益坚，不坠青云之志，老当益壮，宁以白首之心。陛下，这是学生呕心沥血之作，臣可作出下文，还请皇上明鉴。皇兄，臣弟有证据能够证明王明尧此人舞弊，陷害状元郎。这就是王明尧的考卷。王明尧，你自己看看，上面是不是你自己的笔记？这不可能啊！陛下，这确实是学生的字迹，可是学生从来没有写过此文章。哼！事到如今还敢狡辩？辽万三，你告诉陛下和诸位大臣，这文章究竟是谁所作？是学生我所作。荒谬！王明尧是老身的学生，才华横溢，何须剽窃他人文章？这份莫须有的考卷，一定是有人故意模仿栽赃。一派胡言！王明尧仗着自己是国公府的门生，考场作弊，夹带小抄，又带入考场，后又窃取他人心血为己功，这种无德行为是这天底下最龌龊的不公。关山难越，谁背失路之人？萍水相逢，尽是他乡之客。我也能背得出来，这就是我写的文章。你大胆王明尧，殿前失礼，藐视天威！放开他！陛下，此2人擅闯朝堂，污蔑新科状元，剽窃他人文章，败坏我朝学风，请陛下严惩此2人。请陛下严惩此2人，严惩此2人。老太君也是一心为国，情急之下才做的错事。陛下，够了！我今日这条命不是用来顶罪的，我本就命如草芥，但今天我要让他重于千金。为那几10万寒门学子争一个笔能抵心、文可立身的公平。今日若能换得考场，再无蝇营狗苟，我王明尧死而无悔。王明尧，哎呀，竟然中了！王明尧，还不传御剑！快抬下去医治！莫非当真有冤屈？真的，真是冲动。自以为血溅朝堂就能逼圣上低头，
此等卑劣伎俩，连市井泼皮都嫌下作。陛下，他背后必有高人之士，是为了扰乱我大雍而。你竟敢殴打！哎呦！你们竟然还有脸说是为了大雍？就是因为你们这些害群之马，大雍才变得乌烟瘴气。大胆！竟敢在金銮殿上殴打朝廷命官，你是想谋反吗？老太君，此事还未有定论。王明瑶血溅大殿，他确实刚刚撞的不是一条人命，是大雍未来100年的基石。荒谬！我大雍海晏和亲，圣上贤明仁德，未来100年无忧。黄毛小儿，岂容你在这儿大放厥词，蛊惑人心？海晏和亲，大雍有多少贪官污吏，欺压百姓？小杂种，敢扑到你太岁爷爷头上啊！官爷，求求你！老子的，耽误本官爷收税，拿来了！皇上，你如此不作为，一直活在奸臣编织的谎言里。如今王明瑶为证清白，血染大殿，你还是如此糊涂！大胆！皇兄，此女大言不惭，在朝堂上颠倒黑白，混淆是非，有辱皇家威严。臣弟恳请皇兄下旨，诛他9族，以正朝纲。臣附议，臣附议。颠倒黑白，老身今日就叫你们知道什么叫黑白。说。老贝呀，我说，是九王爷，他收了我的银子，调换了考卷。那篇文章是王明瑶写的，我只是背了下来。好啊，好啊！朕的亲弟弟竟敢偷梁换柱！你们这群蛀虫，欺上瞒下，满口谎言！若不是老太君揭穿这桩阴谋诡计，朕至今还被你们蒙在鼓里，当一个糊涂天子。陛下息怒！皇兄啊，臣弟一时糊涂，臣弟也是为了大雍的江山，臣弟错了。九王爷，软禁王府，无诏，不得出。其余参与传闻案的官员，交给三司会审。谢皇兄开恩。陛下饶命啊！陛下饶命啊！带走！陛下饶命啊！陛下！老太君去何处？你现在是高高在上的皇帝，可不是当初的小泥鳅了。老身去看王明瑶还有几口气，他若死，大雍未来堪忧了。大夫，他何时能醒？就算是醒了，也只能是个活死人了，老夫无能为力。怎会如此？我苦命的女儿啊！我当初应该拦着他。王明瑶100年难遇的不世之才，天道，你告诉我，他何错之有？他错在太正直，错在太赤诚，还是错在他生在这污浊的人间，却偏偏怀着一颗赤子之心，想为天下无数寒门子弟请命？
天道，你若再装聋作哑，待老身重回仙班，一剑劈了天门。尘缘将尽，1个月后你自会脱此凡身，归位天庭。1个月足矣。娘哥他醒了。学生没有辱没师门，学生也没有辱没读书人的风骨。王明瑶，春闱一事，委屈你了。等你伤好了，你就去下聘吧。谢小先生。谢谢老太君。老太君，这是林香阁新上的一批上好的蜀锦，我给您定制了这套莲花裙，今儿一早刚送到府上，您看看合不合心意？你们有心了，玄儿比以前更懂得关心人了。我和妍妍就希望你老人家高兴。还不错，老身试试。妍妍，你干什么？哥，这衣服不太对啊。老太君，你看，这群鼠蚁之辈阴魂不散，竟然用下毒这种下作的手段。这阴尸毒一旦入体，便会内外溃烂，最后化为血水。早前是宫中的控衡卫所用，后来被先帝废除了。如此歹毒，定是九王爷的手笔。到底是何人敢在国公府对你动手？若是让我查到，非刨了他祖坟！不必了，此毒能进场所，说明府里已被安插了眼线。现在老身没中毒的事早就传出府了，他们还会再来。老太君，我有一计。一帮废物，3番5次的杀不死那个妖女，就算她是老妖婆死而复生，那也只是个7岁小童。若失败，提头来见。愚不可及，白天刚下完毒，晚上就来刺杀。放开去！啊，这就是新进的状元郎啊，真俊呐！这是……今儿早上听说国公府死人了，好像还是个小孩。小孩？状元爷！皇兄，臣弟真的早已痛改前非，往后里，臣弟就在国府里读书种地，再也不掺和朝堂事了。还请皇兄给臣弟一个赎罪的机会。真的？天地可见。陛下，国公府来报说老太君昨夜被刺，已经显示了。什么？若不是本王亲眼所见，怎能确定这个妖女已经死了？厚责老太君。小九，即刻颁布通缉诏令，发往各州府四方告部，缉拿凶手。不用了，陛下，刺客被抓后，妖蛇自尽了。是你干的，派人行凶，刺杀老太君。
本王是来送他最后一程。常令轩，你不要不识好歹！收起你这些假惺惺的把戏！老太君为何遇刺，你比谁都清楚。国公府不欢迎你，快滚！没有证据就敢污蔑皇亲国戚，你是想掉脑袋吗？皇兄，臣弟已经知错了，醒悟了。够了，他也是一片好意。陛下，轩儿，老太君已经走了，九王爷，请回吧。看来这次你再无……你没死，老太君！九王爷，这出戏好看吗？你怎么一副很失望的表情？皇上，老身昨晚的确是被刺杀了，但是……九王爷，别急着走啊！你的门客不要了吗？进去，跪下！跪下！皇上，这就是昨晚刺杀老身的刺客，他想服毒自尽，被老身阻止了。说是谁支持你？本世子听闻，大理寺有一种逼供的手段，将人的头皮割开一个小口，将水银灌入，会让人浑身奇痒无比，而为了止痒，犯人只能蜕皮而出。怎么样，想试试吗？传大理寺卿！我说是。小挑，你干什么？皇兄，臣弟想到他敢伤害老太君，就一时愤怒，还请皇兄恕罪。你，陛下，九王爷这是在杀人灭口。九王爷，你是做贼心虚吗？皇兄，臣弟早已痛改前非，此信天地可见，若是本王所为，本王不得好死。九王爷，看看这是什么？这是你自己留下的证据。真是蠢笨如猪！小坏安，你竟敢在朕眼皮子底下买凶杀人，欺君罔上！皇兄，自从国公府来了这个妖女，你就不曾正眼看我一下。我才是你的亲弟弟呀！朕已经容忍你够多了，春闱舞弊，贪赃枉法。小坏安，朕一次次护着你这死不悔改的东西，从现在开始，革去你一切官职爵位，发放岭南，贬为庶职，永远不得入京。不，小泥鳅，你有能耐了，非要老身再死几次才能成器吗？哼！老太君，您不在的这些年，程鼎臣在朝堂上总是和稀泥，半个月都不上一次折子，还天天说什么中庸之道。不是，老太君，我的奏折都被皇上给驳回来了，所以才招九王爷记恨的。老太君，你别听他胡说！都给我站好！当皇帝的妇人之仁，做大臣的没个主见，再这么糊涂下去，先帝的家业迟早被败光。老太君，现在小九都已经被逐出京了，应该不会那么严重吧？你是忘了，边关还有一个手握兵权的大将军啊！本王来迟了，这是大用的边防图，有了它，攻打皇城事半功倍。好，我的10万镇远军
加上3万匈奴骑兵。慢！都说大庸人找账，先把账算清楚。大王放心，大庸皇帝刻薄，害你们子民受苦。待本王登基，年年奉上岁币珠宝，绝不亏欠。什么珠宝啊？我们不稀罕，我们要大庸的燕云石漏城。好，攻打皇城，我们3人平分天下。好，王爷爽快！我匈奴铁骑愿为9王爷先锋，踏破皇城。但要把国公府那个小野种留给我，本王要将他碎尸万段。干点活都干不利索，我来。鱼刺呀，你得这么剥，学到了吗？是。来，祖母。曾祖母吃，保证一根刺都没有。老太君，您尝尝这个银耳羹，后厨啊特意加了桂圆补气血的。老太君啊，您看看我这个虫草炖鸡，我可是花了3个时辰炖出来的。平日里一个个影子都抓不着，今日怎么都来堵我这老太婆的嘴？不用上朝吗？自从9王爷被逐出京城，我大庸国泰民安，就连刑部的案件都少了30%。所以啊，我今天休沐。对了，老太君，我以后要是有什么做的不对的地方，您就直说。我现在啊就喜欢您骂我。哎，这可是我的祖母，跟你隔着辈儿呢，要骂呀，应该先骂我才对。是。对吧，祖母？再有10日就要归位天庭，剩下的日子就在府里享受天伦之乐也好。不知皇帝那边安排的如何了？皇上恭请国公府老太君进宫面圣。哎呀，这9王爷如何上是怎么想的？这9王爷率兵造反，京中守军不足3万，骠骑大将军战亡，左城门已经沦陷，这天是要亡我大庸啊！哎呀，是啊，这可怎么办啊？还请陛下移驾凉州，留得青山在，不怕没柴烧。不，天子守国门，君王死社稷，朕绝不做亡国君。陛下，御林军统领战亡，如今我们没将了呀。老身还在。啊！老太君，老身陪先皇打下的大云江山，可不是几个跳梁小丑就能撼动的。长加2郎出列，在。率兵禁卫军守住宫门。是。老太君，学生虽为书生不通武艺，却不能当亡国奴。皇沙百战穿金甲，突破楼兰终不还。老身果然没有看错你。皇宫东西宫门有禁卫军驻守，但中门直对皇宫。若是有人开城门，你率兵。皇兄，别来无恙啊！我已经打开城门，匈奴兵马上就要攻破京城。卖主求荣，狗贼！皇上，陛下，陛下，朕当初就不该心慈手软。皇兄，你这个皇位做了这么久，也该换人了吧？诸位大臣，弃暗投明，另择明主者赏。皇兄，顺应天命吧。从小到大，你样样都不如我，凭什么你却能当皇帝，而我却只能做个王爷？匈奴兵马上就要攻打京城了，这个龙椅也该轮到本王来坐了。
痴心妄想！有我在，你的皇帝梦下辈子吧！你这般不知死活的东西，我定要扒了你的皮，抽了你的筋，把你挂在城门口吊晒3日，让天底下的人都看看你忤逆本王的下场。有谁能够取这贱人首级，赏万户侯？爹，那个常妍妍先跟我玩几日，再给他送官窑。哼！待本王杀了这个皇帝，这天下只不过是本王的囊中之物。不堪一击！废物！难道你我父子2人打不过这个黄毛丫头吗？是，父王。皇上小心！老太君小心！小心！全儿，全儿，我要你们偿命！老太君，玄儿，你爹呢？祖母，我在这儿。九王爷，怎么会这样？滚去！害人终害己，你们的计谋早就在老太君的意料之中了。老太君，朕已按您所说调了3万精兵守城，暗地里又派了20万塞外军回京。朕没想到，朕的亲兄弟竟然拿着城防图和镇远将军一同谋反。九王爷带走的城防图是老身画的，这几个臭鱼烂虾凑到一起，正好瓮中捉鳖。老身时日不多了，皇上陪我演出戏，趁此机会揪出朝中奸细，一网打尽。原来你们早就布好了局。在你私通外敌之时，就应该想到会有这样的下场。胜者为王，败者为寇，我儿已去，本王宁死不做阶下囚。九王爷！哼，其余党斩立决！羽翼，快传羽翼！无碍，小招而已。今日就是留在人间最后一天了，看到这朝堂清明，老身可安心离去了。老太君，大庸的小崽子们，九王爷许诺我燕云16城，10项的，乖乖的奉上，否则整个大庸夷为平地。匈奴贼子，狡诈成性，休想在大庸的国土上痴心妄想！哼，大庸什么时候轮到一个黄毛丫头做主了？啊，也对，九王爷和我说了，大庸皇帝只听信一个小姑娘的话，所以本王在刚刚的药里下了阴尸毒。老太君，你活不了多久了，等你一死，本王的铁骑将随时踏平整个大庸。放肆！朕乃大庸的天子，别说燕云16城，就算半块地皮也不会给你们。
哼，不知死活！给我杀！老太君，老太君，时间要到了，天道，再给老身一炷香的时间，不然我劈了你！天道，再给老身10血，老身定能。哼，我看你还能支撑多久！都给我杀！都给我杀！老太君，老身不可能就这样死，我知故土，岂容匈奴来犯？不知身后不存蛮夷贼子，天道祸事！祖母，祖母，阿宝，你还记得7岁那年偷喝米酒被你爹追着打吗？全记得。那时候你就还哭鼻子，60岁的人了，别再哭了，以后可没人给你擦脸了。老太君，祖母，老太君，祖母。爹，听说老太君一剑杀了匈奴蛮子。老太君一剑能斩杀好多匈奴兵呢。后来呢？大舅舅，快给我讲讲。我知道，后来老太君成了神仙，飞回天上去了。没错，他在天上看着我们呢。祖母，孙儿真的好想你。老身只是在天上睡了一觉，怎么见着你们添了皱纹，生了白发，眼眶都红了？莫不是这大庸又不太平了？老太君。